嗨，大家好，欢迎来到造谣说科技。今天来补足上集的 macOS 特性未解说的一些系统设定的一些小技巧。首先，我们可以看到画面，在这个启动台上面启动之后点下去。如果说我们要安排一个这个新的这个捷径在这个 dock 上面，我们只要把在这个启动台上面随意的，譬如说我们把这个 bundle 拉进来，拉到下方来，看要卡到哪个地方，拉进来之后，滑鼠左键放掉，它就先建立一个这个 dock 的捷径，程式的捷径。那第二个就是我们时常会遇到这个 MacBook的笔电要外接萤幕的时候，那外接萤幕的设定要怎么去设定？我们把显示器打开，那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左下方有一个显示器设定，按一下，好，那我们是选择这个，这个是我现在是把它颠倒外接到 Samsung 的这个 4K 的这个电视上面去，那我们可以看到解析度，它预设是显示器的预设值，那显示器的预设值就是 macOS 系统，它会自动根据你的这个电视或者是电脑屏幕的解析度下去做最适当的这个预设。那如果说你要缩放的话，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在这个预设值，你看它停留一下，它就会显示它现在的1920x1080p 的这个显示值啊，这是解析度。那这个解析度为什么叫做预设值？是因为它开启了苹果 macOS 系统里面的 High DPI 啊，就是所谓的视网膜萤幕，就是用四个点去描述一个像素点的方法，来让字体更清晰，画面更好看。那如果说我们把它移到最多空间，你看它就可以变成是3840x2160，这就有 4K。 那比较重要的是外接萤幕比较最重要的点是在这个色彩描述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神送也有其他的描述，那我们这一台应该要用哪一个呢？这其实就是应该要用这个彩色 LCD。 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色彩描述档这边有很多，例如说有 Display P3 啊，这就是高动态范围的，就是虚拟带萤幕的，那可以选择这个。那也有这个所谓的 VT709 OK， 那这个是电视的标准值。那也有所谓的那个 Adobe 的 RGB 啊，就看你是要什么样的应用，就显示这个挑哪一个色彩描述档。那除了是色彩描述档之外，也要另外注意的一点是，我现在接的是神送的 4K 电视，这台电视有支援 HDR。 那你选了这个彩色 LED 之外，如果说我选了这个神送，你就会看到色调会有所变化啊，那就是色调的时候会变得比较深一点、暗一点啊。那为什么会这样？是因为神送它的这个台显示器现在的标准的预设值是 RAC 709，那它的伽马值也是标准的 2.4， 就是电视标准的 2.4。可是，在 macOS 上面，苹果的伽马值啊，就是亮度曝光的转换的伽马值是2.2。所以它会比较没有那么深。那如果说你要两个萤幕相近的话，应该就是要选择彩色 LED。还有就是另外一个就要注意一点，就是你的萤幕一定要伽马值一定要调成 2.2， 这个是苹果预设的。好 ，OK。另外一点，在苹果 macOS 上面要看你的机型。譬如说你是最近的机型，譬如说是2017年以后的，那大部分都会有支援这个 4K HDR 的显示。那我们可以看到
在这边我们看到这里并没有 HDR 的选项可以让我选择，那就代表说你的机器显示卡要支援 4K HDR， 当然你的萤幕也要支援 4K HDR。 那不管它是内建的，譬如说 MacBook 系列的，或者说 iMac 等等这些苹果原厂的，它的 HDR 的切换并不需要你手动去切换，只有外接萤幕非原厂苹果原厂的萤幕，你就需要在这个显示器这边有设定，把高中断范围的选项把它打勾。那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因为我这一台笔电是2015年的，它虽然有支援外接 4K 显示器，可是它没有支援 HDR。这可是我们要特别注意的一点。好，那另外还有一点是，如果说你接了外接显示器之后，因为厂牌很多，它也有可能在色温的部分会不准确。那除非说你用的那个色彩校正仪不断的去校正它，当然除非你是有专业的需求，你就必须要用色彩校正仪，而且在使用的时候校正完之后也必须要插着电脑接收了环境光，让它不断的去调整，那修正它的显示。因为显示器不管你用什么样的这个发光的方法或材质如何，它一定都是会衰减的。所以有专业的需求，譬如说摄影师修图等等，或者是影片剪辑，专业的影片编辑等等，那必须要色彩准确，那我们就必须要把这个色彩校正仪无时无刻都要插在这个苹果电脑上面，让它去校正。那它产生之后的这个所谓刚刚的我们有看到的这个色彩描述档，就是 ICC 档，那它就会自动的去修正它，回归到标准值。当然这边谈到的这个色彩描述 ICC 档，或者是说我们简单讲就是色彩范围色域空间。那这个色域空间，比如说我们在网页上面的色域空间，或者是 Windows 上面叫做 sRGB， 那 sRGB 的色域空间显示的范围跟那个这个 REC709 就是电视标准色彩的范围其实是一样的，可是他们两者有一个比较最大的不同，是它的曝光的显示函数伽马值是不一样的。譬如说这个 REC709 电视的标准影片标准是 2.4， 那伽马值越大它的颜色就会越深，然后亮度会比较暗一点。那我们在 sRGB 就是通常我们在看网页的时候的色彩标准值，那它的部分色彩的空间其实跟 REC709 是一样，可是它的伽马值是 2.2。 那另外我们在谈到就是说高动态范围都是 HDR 现在有分大致上分两大类，一个是 PQ 有 PQ 的伽马值， HLG 有 HLG 的伽马值，这个可能大家要特别的，如果要外接萤幕的时候特别要注意这一点。那另外因为每个厂牌的显示器各有不同，它的色就是所谓白平衡色温的部分白点它都会有所偏移，那可能你就必须要手动的去调整它的这个 RGB 三相位的这个色彩的浓度，去把它调整跟这个跟标准值。如果你手上没有这个色彩校正仪的话，那也可以拿一台原厂的苹果笔电对不对？首先第一步就是把伽马值手动的伽马值调整是 2.2。 那另外的就是在这个我们这个设定里面，把这个色彩描述档的 ICC 的部分把它调整是彩色 LCD。 然后如果说看颜色还是有所差异，第三步再把手动的去调整萤幕的 RGB 的三个这个色温去把它调整好，
那可能每一台调起来它的数值都会不一样，那这个是以手动的方法去调整，那就应该可以大致上可以得到的颜色数、颜色色温等等，这色调都会相近。好，今天就说到这边，谢谢各位，记得订阅哦。